议会殿堂怎么变成美容大会？那新议员也当场敷起面膜保养。原来这是高雄市议长康裕成的贴心，部分蓝绿都送上面膜礼盒，要慰劳参选跟辅选的议员伙伴。一烧香，个跑欧，然后皮肤也变得不好，所以我有深切的体会，所以想今天开议的第一天就准备了面膜。2024大选落幕第一个上班日，碰上高雄市议会临时会开议，无论参选或辅选的议员统统归队，要进行议会总预算续审。即将从议会毕业的立委当选人黄杰已经有了回娘家的心情。娘家吧，因为其实在还没有正式就职之前都还是议员的身份，所以今天临时会都还是会过来，要来这边再来跟大家谢票一下，跟我的党团同事们道声感谢。高雄市议会这届有6名议员投入立委选战，其中两组是议员同僚捉对厮杀，最后由民进党的黄杰跟李博毅顺利晋级，但却讹不到同选区议员名额的一半。依规定不需要补选，原本席次就是蓝大于绿的高雄市议会，民进党将一口气再少两席战力。党派的立场会比较少，那我也希望议员秉持这样的态度，只问市民的需求，意识形态较少一点，应该都还 OK 可以运作。总席次从64席变成62席，尽管议会还是能照常运作，但蓝绿板块变动对未来推动政策是否会造成影响，值得观察。民生新闻陈凯茂高雄市报道。